You opened the door, the light came rushing in. I suddenly saw a brand new beginning. A beautiful hope, a reason to believe. It's what you give to me.早生贵子哦，要生四个哦。尾之又新，祝你们求婚成，祝尾之求婚成功，然后永远幸福快乐啊！结婚一定要找我。嗨，尾之，今天听说是你求婚哦。对啊，我们大学认识了三年了吧？啊，你得知你要结婚，我觉得真的很感动。一个好兄弟居然就要这样离我而去了。你怎么可以这样弄？不过没关系啦，至少你也步入了，要步入了下一个阶段了。我希望你以后可以好好对，疼爱佑馨，把佑馨照顾好，好不好？这样才不会对不起我这个兄弟。对啊，啊你结婚一定要发我，我绝对带六百块，然后带我全家去吃 ，OK 啦 ，OK 这样。那你风光满面这样，对，在这里也祝你幸福，对，然后结婚顺利，你未来家庭幸福美满，好，谢谢我自己。来，乖乖，我代表于中于所有西屯店的所有员工，祝你求婚顺利，然后婚后有美好的生活。以上是代表于中于啦，啊，我个人觉得，祝你幸福。呱呱，我也祝你幸福。嗨，尾智佑馨，看你们交往这么久，也是蛮欣慰的啦。看你们从暧昧，然后到交往，现在终于要结婚了。对啊，有今天呀！笑你们，笑你啊！结婚了，也希望你们未来就是，希望可以就是一直很幸福下去啊，这样子就是。遇到事情要一起面对，对啊，要一起面对，要互相扶持，知道吗？不可以一直吵架，加油啊！佑馨不要太欺负尾智，我们爱你们。对啊，那最重要对哦，佑馨对佑馨好一点哦，盯着你 ，I watching you， OK？ 尾智、yeah. 就是、求婚顺利，然后那希望明年结婚的时候我们可以顺利到场，那希望你跟佑馨的感情可以越来越顺利，那祝你们幸福快乐。伟志要对佑馨好一点哦，他有时候记得把佑馨借我一下，如果佑馨情不好我会找他去聊一天，然后祝福你们要幸福哦。伟志讲佑馨，佑馨结婚快乐，要幸福哦！亲爱的尾智佑馨，耶、yeah, ！我是傻妹美满，今天我们求婚成功哦，希望你们幸福美满，要永远记得我是傻妹哦。亲爱的佑馨，尾智，我是诗人，祝你们可以一直幸福下去，可以有一个美好的婚姻生活。谢谢，要幸福，要幸福哦。伟智，佑馨，恭喜，恭喜你们求婚成功，要幸福哦，祝你们早生贵子，谢谢。伟智，佑馨，我带的是一朵玫瑰花，代表你们的一心一意跟一生的最爱。那主要其实是来挡我的小姑娘。
那在这里要祝福你们两位，有玉安和虽然还没到结婚，只是求婚，但我还是很看好你们，就祝福你们一路走来，虽然是有争吵，然后很多的包容。那彼此可以走到一块1098天不容易，所以淑芬姐在这里祝福你们，谢谢。A brand new beginning, a beautiful hope, a reason to believe. 我先请我们寿星朋友到我们台中间来，那稍等一会呢，要请我们的阿哲老师帮他们演唱一下生日快乐歌，好不好？来到我们舞台之中间来接受现场对我们的祝福。大家身体健康，幸福快乐。好，刚好这一点啦，真是太官方了，所以不成立，所以要再许一个，没有了。Life is better when I'm with you. Ready to go with all the lies before us. And all that we know will guide us through the night. A beautiful hope, a reason to believe is what you get.在你生日的今天，对他心目中特别的你求婚，就是现在，带着大家的祝福答应他吧。答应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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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应他。我们和所有的情侣一样，我们会吵架，会争执，但是我们一起长大，一起努力，一起成熟。很多人都问我说，为什么你要这么早结婚？因为这辈子我已经认定你了，我也想要照顾你，爱你一辈子，我爱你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等一下，还没有。好，来，我先把右心的花束先接过来了哈。好，来，因为接下来的时间啊，是你很重要的时间。刚才下来啊，都是以为说是要庆生，对不对？会久一点吗？计划到了，可以。你要我讲什么？三个字。我愿意。好。嫁给我吗？亲友朋友，大家一起来，嫁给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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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答案是，答对了。